敢用一碰就碎的陶瓷去做飞机的发动机的心脏，中国不仅敢，还用它硬扛了2000度的炼狱高温，让北京到杭州只剩下一杯咖啡的时间。这就是刚刚亮相的中国天目山10号超声速客机给全世界带来的最大震撼，2马赫，也就是2倍音速的时速，意味着哪怕是钢铁在空气摩擦中都会软化，意味着发动机内部的温度足以把黄金瞬间气化。但中国工程师偏偏用一种反直觉的材料——陶瓷基复合材料 CMC， 彻底征服了热战。这不仅仅是一架飞机的首飞，这是人类材料学的一场逆天改命。我们不仅治好了工业的心脏病，更是在分子结构的微观战场上筑起了一道西方无法逾越的长城。今天是2026年1月11日，今天这些内容，龙白涛博士带大家钻进这架飞机的心脏里，去看看这场惊心动魄的材料革命，看看中国是如何把脆弱的泥巴变成了比钢铁还硬、比火焰还烈的黑科技，以及在这个比碳纤维更昂贵、更稀缺的赛道里，究竟藏着哪些决定未来工业霸权的财富密码。首先，咱们得打破一个常识，一提到陶瓷，大家的反应都是耐高温，但是脆，你拿个瓷碗扔地上，啪的一下就碎了。如果用这种东西做发动机的叶片，那万一在空中碎了，那不是机毁人亡吗？但是科学家说 CMC， 也就是陶瓷基复合材料，不是你家吃饭的那种碗，它是一种有骨头的陶瓷，它的内部植入了高强度的碳化硅纤维。打个比方，普通的陶瓷就像水泥，虽然硬但容易裂，而 CMC 就像是钢筋混凝土，那些碳化硅的纤维就是陶瓷里的钢筋。当裂纹产生的时候，这些纤维会紧紧地拉住机体，防止裂纹的扩散，这让它既保留了陶瓷耐高温的优点，又拥有了金属般坚韧的性格。为什么要费劲搞这个东西呢？因为传统的裂基高温合金已经卷不动了。航空发动机的原理是什么？温度越高，推力越大，油耗越低。过去几十年，为了提高几十度的耐温的极限，科学家们在合金里加了来加疗，成本高得吓人，但提升的边际越来越小，这个就叫边际效应递减。合金的熔点就在那里摆着，物理的定律锁死了上限，而 CMC 的出现直接掀翻了天花板。第一，它耐热，它的工作温度可以轻松地达到1650度以上，比高温合金高出200-300度。这意味着发动机不用在大冬天里光膀子了，不需要设计那些复杂的冷却气孔，效率直接拉满。第二，它还轻，这一点太致命了。CMC 的密度只有高温合金的1/3，给发动机减重是全球航空界的最高信仰。发动机轻了，飞机就能装更多的油，更多的人，飞得更远。对于天目山10号这种超音速客机来说，每一克重量都是黄金。如果没有 CMC 材料的减重，它根本飞不到2马赫，或者说飞到了也就没油了。所以给发动机穿上瓷器不是为了炫技，而是为了生存。这是物理学倒逼出来的换道超车。既然这个材料这么好，为什么以前不用？原因只有2个字：太贵，而且太难造了。在过去， CMC 材料被称为发动机皇冠上的钻石，它一直是西方国家，特别是机翼公司的最高机密，严禁向中国出口。它最早是用在哪里的呢？应用在第5代、第6代战斗机上面。咱们中国的歼20威龙，它换装的国产 WS-15 峨眉发动机之所以能实现超音速的巡航，除了设计精妙，背后最大的工程就是高温材料的突破。据公开资料推测， WS-15 的尾喷管调节片甚至涡轮叶片很可能就使用了国产的 CMC 材料。这在以前是御林军专用的技术，是不计成本只求性能的军工的奢侈品。但是
天目山10号的亮相释放了一个极其恐怖的信号，中国已经解决了 CMC 材料的低成本量产的问题。我们不仅能制造出来给歼20使用，我们甚至能够把它造得足够的便宜，装到民用的客机上，用来拉乘客，用来赚钱。这就是中国工业最可怕的地方，技术的溢出。西方国家搞先进材料往往停留在实验室或者是昂贵的军品上，民用化极慢。比如协和号就是因为成本太高死掉的，我在另外一个视频里面会讲这个事儿。而中国利用庞大的工业门内和供应链，能迅速的把军工的黑科技变成工业的白菜价。想想看，当波音还在为737的螺丝松动焦头烂额的时候，中国的民用客机已经用上了战斗机同款的心脏。这不仅仅是技术代差，这是产业链维度的降维打击。那个曾经因为没有好的发动机而在此领域被嘲笑了几十年的中国航空工业，终于在材料学的加持下治好了最后的心脏病。听到这里，各位经纪人，请把你们的目光从整机上移开，聚焦到这层薄薄的陶瓷上面来。这是一种比 T1000 碳纤维还要昂贵、还要稀缺、壁垒还要高的战略资源，它的产业链藏着未来10年的万亿金矿。我们拆解一下，要造出这块神瓷，需要攻克哪些卡脖子的环节呢？黄金赛道1，碳化硅纤维，这是 CMC 的骨架，也是最难的一环。这种纤维要在极细的直径下，头发丝儿的1/10，保持极高的强度和耐温性。以前全球只有日本的立邦和美国的 Ocolin 能够造，对中国呢是严防死守，一根丝儿都不卖。现在中国国防科大等团队已经突破了第2代、第3代连续碳化硅纤维的技术，并实现了产业化。因此要关注那些拥有1000吨级碳化硅纤维产能的上市公司，他们卖的不是丝，他们卖的是航空工业的血管。随着中国国产发动机的放量，这个缺口是巨大的。黄金赛道2，前躯体纤维怎么造？是像纺丝一样纺出来，这就需要一种特殊的化工原料——聚碳硅烷。这是高精尖化工的巅峰，对纯度、分子量的分布的要求极高，因此要关注那些在有机硅、特种高分子材料领域有深厚积累的化工的龙头。从化工原料到航空材料，这中间的附加值的提升是100倍级的。黄金赛道3，气象渗透设备。有了骨架，怎么把陶瓷的肉长上去呢？这不能靠烧，得靠熏，把气体渗入到纤维的缝隙里，沉积成陶瓷的基体。这个过程叫化学气象渗透，这需要极其复杂的特种设备。一个炉子要熏上百个小时，对温度、气流的控制的要求堪比光刻机。所以要关注高端的热供设备 CVD、CVI 设备的制造商。这些设备以前是禁运的，现在国产的替代就是设备厂商的盛宴。黄金赛道4，环境障涂层。CMC 虽然耐高温，但它怕水蒸气，发动机会产生水的，而水会腐蚀陶瓷，所以必须给它再穿一件雨衣，这个叫环境障涂层。这涉及到稀土硅酸盐等稀缺材料，因此要关注稀土深加工和高端的喷涂的企业。最后我想说，人类工业文明的每一次飞跃，本质上都是材料的飞跃。从石器、青铜、钢铁到硅，每一种新材料的出现，都重新定义了强国的标准。在超音速飞行的极限领域，空气动力学决定了飞机能飞多快，而材料学决定了飞机能飞多远，能飞多久。天目山10号的2马赫的极速只是表象，它背后的真正的含义是，中国已经在微观的分子结构层面筑起了一道新的工业长城。我们不再满足于别人的材料造壳子，我们要用自己的骨头撑起自己的蓝天。当那架银色的战鹰呼啸着划破长空，从北京瞬间抵达杭州的时候，请记得，托举它的不只是燃油和引擎，更是一代代中国材料人在高温炉旁熬白了头发烧出来的中国瓷器。
与龙博士一道终身学习，赢得认知、健康和财富。从阅读锚定中国开始。